14000万以上的人口吼，啊，咱知影讲伊是世界足大的强国之一啦吼，总是其实伊是本来都比这搁较大，是到这1991年，迄个戈巴乔戈巴契夫开始迄种开放，开放一个14个国家拢分出去吼，这是挺好的所在啦吼，所以变做分裂变做足侪小国，咱知影讲苏联伊嘛是有足侪外款的民族，所上大的是白俄啦吼，白俄的上侪，当年内面嘛有迄个塔塔，我讲有讲塔人啊，这种其实伊个属于苏联东正教的人口是只有差不多因15%至20%尔，就是嘛有超10%至15%是迄个班回教徒，基督徒有超2%，苏联嘛基督徒超2%这样少啦吼，总是咱知影讲。苏联东正教遐尼强的中间，这东正教嘛会影响因的政治，东正教嘛会去压迫新教，所以有足侪新教徒受足大的压迫，特别是较早这个白俄的时阵咱看圣经253，上帝教会毋是什么，会足要紧。253，上帝教会毋是咱人用黄金雕刻的圣殿，选民毋是受敬来做样，是对十架来结连。哇，这一要紧要讲起，教会是啥物？教会毋是用黄金，咱看讲回教徒，还是讲伫耶路撒冷遐回教徒的圣殿，顶头镀金，不够啊！你若去泰国还是缅甸，搞迄个庙嘛是拢镀金，美国嘛有教会，顶头迄个镀金的嘛有啦镀金的意思是表示讲安怎？表示啥物？足有价值，上有价值，上好，上有价值，款。所以而且这首诗。会使讲是对即款苏联的东正教即款的批判，因为东正教，拄仔咱看迄上上敢有内面嘛有镀金的对不对是讲上帝教会毋是咱人用镀金来做，人毋是用黄金雕刻的圣殿，选民毋是受调来做样，看安尼，毋是安尼，是对十架来结连。哪里讲正经而自今，对遥远来，对东对西对南对北方生西所扛的所在，拢是朋友，毋是人客。而且讲起每一个基督徒，无论你对到谁来，逐个人拢总兄弟姊妹，毋是人客。你既然伫遐，你是一个要紧的一个分子，基督的教会经过死无。进入外命，施恩万民，基督受苦绝，定死十架，当地到天已经完成。即讲起耶稣基督的迄个拯救，伊是用死来起造教会。所以上落尾讲教会永远在确保和平，面对悲伤、冲突、战争，教会就常常来反省，继续向前奋斗无停。这是伫1920年代写的，这作者Ivan Prokhanov， 这个人是一个蛮真热心的基督徒，伊是属于Evangelical福音教会、福音节的教会，又写几200首的诗，又到逐所在去咧报道，伊足注重讲做一个基督徒，要有受好的教育，安尼才会有前途，才有好的迄个款见解，所以建立足侪好训练遮个人，总是后来因为伊反对苏联东正教迄款的压迫，所以伊便去外国开会，
去德国去加拿大就是开了转回当转来，因为伊开始是伊的性命开始有问题，开始受迄落一首圣诗通讲就是做一个基督徒受压迫、共产主义甲即个东正教即款的压迫的中间所表达的生命的表达，真好听啦！来，咱来这会使话讲卖。因为苏联的音乐受西方的影响，所以因的和声拢总是用西洋的和声。总是咱知影讲，大概有听到迄款东正教的古早的音乐迄毋是讲规矩古早啦嘛是会使讲古代音乐是因的和声继续深沉，贝斯继续要紧这是无变，当然无了尔你看起来比较简单的。定思是为了打地甲天已经完成了。你多长？哎。信息到上午尾才是结论，所以咱讲信息的时阵，有时啊当然毋免逐集拢想一遍啊，有礼拜若时间足短，还是讲信息足长的时阵无一定讲逐集拢想好了。毋过上好就尾才出来，因为迄是结论，要收视的结论。即首即个艾格老师编过真多款的换奏，你都好听加真深刻，伊有照无共款的赞。无共款的感觉，无共款的看法。若无，你嘛会使吉他看到。迄个苏联的吉他是迄个三角形的吉他迄个三角形嘛真好听。我当然是因的民谣拢用伊款来看到，所以咱也会使用吉他来看到。所以咱较早毋捌有苏联的信息，后边会当唱遮，互咱知影讲教会虽讲伫迄个共产国家的中间，要求。人伫艰苦中间起来做见证。这个人，背景是福音派，伊的牧师，因为迄个苏联毕竟是
月革命是1917，啊1917到1922是苏联内战，啊迄个时阵的共产党改成同另外一边是安尼斗争，但是讲迫害的时阵，肯定是互相的，因为佫有沙皇的残余势力，嘛有迄个列宁迄边的，对啊，拍来拍去。对啊，即嘛就意思是讲，基督徒，拢有受这两方面的迫害咯。所以伫迄个足艰苦的中间，这个叫做布根诺这个人，伊写爆华书的信息，还有出足多信息吼，规本的做，就是咧教育遮个基督徒怎样伫迄个艰苦的中间咧做见证。所以遮要紧啊，你看，教会永远咧较无和平。哦，迄个书卷顶要写是1910年代写的，对不对？哦，面对悲惨、冲突、战争。教会就常常反省，继续向前，这是真好的。伫迄当时哦，你知影讲，伫迄个当时受压迫的中间，敢讲即款的话，即嘛简单对不对？当然像讲咱伫戒严的中间，咱基督教会出来反对国民党的迄个共款，所以这是一个足要紧的基督徒的见证。我共款过两个手600公斤，嘛是差不多。类似的无共款的这个信仰的表达，反正这个是写，什么人写的唔知影吼。全能上帝听我后叫，谦卑迫切求讨，地上生我得主保守，以我有所求。简单安尼啦，两后壁拢同。我唔敢求什么，我敢是讲，我会当。伊就你为正经，悲伤忧愁，心无平安，周围充满灾难，邪恶包围，破坏侵犯，求你医治完全，求你接纳施恩怜悯，人主充满我心，找你靠你叫平安，延光性命平安。你看，这就是讲，伫遐尔艰苦的中间，伊都无，伊的我就是上帝。化球啦！你看咱的咱的好友陈静荣写这个图伫遮嘛是足简单，总是嘛足有意义的，对不对？听我后叫，你看一只鸟啊，伫遐，迄只鸟有什款的快乐？要后壁接落去啊，咱就是安尼，无助。只有求上帝来引带来进行，这就是会使讲90年前苏联革命了后，因所拄着的一个基督徒的信仰。所以咱唱这个歌的时阵，受到迄款的，即马已经较开放啦，即马教会已经袂少啦。为即马嘛是足惨的，因为因这个总统等于出身普丁啊，普丁足讨厌。有一款较迄落啦，较 protest 思想的，所以暗中处理一寡啦。这个伫美国大学教会，咱遮个牧师吼，两个吴德胜比较消化，因两个嘛拢去苏联伫遐咧报道，对待华人，那么一寡华人伫遐咧报道。所以咱唱这个歌是互咱的教会歌较歌吼，来这条歌头啊是艰苦咧求，第二才得到求上帝安慰吼。所以你咱怎谈看咧？音乐本身吼，你唱的时阵毋是真无法咯。沉重款的感觉，然后唱到，迄音乐你若无注意唱，咱生活发记的意思拢无发记啊！来，这个慢。来唱，来。
紧淡薄啊，来。头一句、第二句拢是小调，后来地上生我地主保守，以外无所求，比这那真正是大调，都是忽然间搁倒转来小调，都是结束的时，搁毋是走去小调，是搁转去别个调，所以调走来走，介成这反映讲，这个无安定，这个无安定的所在，你一条歌我拢会变化很侪。啊，这就是用伊的和声在改变。你若注意听看嘛，你看我弹一摆，啊，你大小较紧淡薄仔，大家注意听伊个和声的变化。小调、大调。走去调另外一个调，应该都爱 G 麦啊，对不对？所以底下会变成 F flat major 的调，奇怪句子。啊，这样毋是呢，毋是安尼。音乐甲你讲，毋是哦，抑佫有啥物无共款？所以而且要讲的话，讲也袂了，啊，变化，互你想袂到的变化，所以迄个音乐的变化，互咱足侪想象力。所以你对第二句对上生我遐。要算好袂啊？到尾才有卖。这心情所在，你若唱歌伫咧唱的时阵，会使唱合唱。当然，若会众咧唱的时阵，你就毋免唱合唱惊其他人缀袂着。啊，若大家较熟了后，就要紧。所以一首会记，毋通唱伤紧。啊，当时嘛毋通伤过老板，伤过老板，咱就唱歌嘛无好听吼。所以差不多1分钟拍去，后迄个数，差不多迄个数，还是较紧，但是我惊不要紧。咱的信息内面拢有写迄个时间，所以大家就爱注意看迄个时间吼。你若讲上班的时候，你会使较紧淡薄啊，特别是人较侪的时阵，伊就爱唱到慢；人较少啊，较侪大人、较侪老人啊，就唱到慢；啊，较侪少年就唱到紧。后来，做啥物呢？咱的信息内面数年你讲几首了吼，所以出的是伫迄落班做啥物内面11首。这是苏联的信息，经典的群龙做万米，经典的群龙做万民王战者，真理的神，你从我有为了下载。地充满地满有人在受着，我家己才写到受着所在，伫达所在啦，充满伫达所在，你充满伫达所在，你搁看伊的迄个和声，你看知影，足平衡，拢共款。无大的变化，主要是咧看讲伊的一个和弦到搁另外一个和弦的变化，伊的旋律足简单的，2、3音了尔，
所以哪是咧讲话共款。所以这个唱的时阵，你看伊内面无甲你写讲几拍几拍，哦，你看，所以咱咧唱的时阵，你若用8分音符、4分音符，敢若8分音符来唱对啊。所以你唱的时阵足重要的感觉。当然咱即马迄个咱来唱言语唱看卖吼，第三抓，迄是言语吼。哦，Heavenly King， 慢慢啊唱，唱迄个意思吼。上，哎。开始的时阵拍是用拍Oh Heavenly King， 哦 Oh Heavenly King，Oh Heavenly King， 哦，从拍开始吼，哦，足侪拢是安尼吼，哦，当然伊这本来这若要唱的时阵，男声贝斯当唱就比较好听的，下尾度我拢自己拍，迄个做迄个吉他迄个反机器吼，足好听吼。哦，58，到59，这拢是哈利路亚。咱来看这个无共款所在。这个58吼，我有看无共款的版本吼，伊这是写了降 B 大调吼，总是第2小节遐吼，我看到吼，迄个不是 B flat， 迄是 B natural， 我已经改一下，呀，安尼吼，我有看到迄款的，迄款的播写法，尾啊遐，佫比你原来迄个，咱来唱看卖吼，哈利路亚。这都很紧，这是欢喜的歌呐。
唱哈利路亚是就是普通咱若读福音书了，读福音书了，还是读保罗的诗篇，哦，诗篇保罗的哦，保罗的诗篇了，啊，甲读福音书了，有时拢会当唱哈利路亚，哦，啊，过来59嘛是哈利路亚，当即个佫无共款的哈利路亚的感觉哦。即个就较庄严，啊，带迄个有较有迄个俄罗的感觉。啊，即嘛即个俄罗是较内敛。有个人讲，即个是普通是伫咧众神的中间在唱哈利路亚，众神嘛咧唱哈利路亚哦，总是感觉就共款。两个四有音符算100。哈利路亚哈，我顺落去啊。哈利路亚哈利亚哈咧，顺落去站。哎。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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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DWCC 就是把这边摕圣经入来的时阵，摕圣经入来小进入的时阵，就这条慢慢行，你感觉拢无法哦。哦，所以我讲龙正教咧唱哈利路亚，还是唱起的时阵无限制伫个特殊的一面。哦，所以我讲这有时啊，伫个就办funeral葬礼的时阵，哦，随望人死。要顾就感谢我上帝，因为性命伫上帝的手，因为这个人已经到上帝的所在，所以就迄种款的，款的情况。我哋就想到是还要后因需要这样。就大概是。你讲哪？就大概是还为了想到是，像还要后因需要的意思。嘛是会使着，就是我甲你讲，即首因较上更甜的，吼。现在要迄落办哦，重视的事情，所以咱若伫教会咧唱读福音书了，是唱这我有时候较伤慢感觉。但是若是，比如讲读福音书耶稣受难，会起来嘛是有可能的，嘛是在配一款。对，意思是讲，咱就来看迄个感情，迄个音乐的感情。啊，拄啊，即个58，即个较活泼嘛，即个较活泼来说，你就放伫较普通的俄罗感谢。看哈利路亚，所以这个59咧，拄仔在咧讲这个福音书在记载关于耶稣的受难的事情，就是我是感觉讲，咱的会众也无受过训练吼，你咧在读讲耶稣受难，啊唱哈利路亚，可能足多人真困难做到。我是毋敢讲叫恁去唱迄啦，安尼的时阵，人会讲奇怪，你确实。全部迄个礼仪的问题啦吼，都是若照苏联的迄款的，因可能都是伫咱比较较困难，所以会使避免。所以手，我毋敢可能性咱的经济内面，因为特别这是若特别是伫重视咧唱的时候，咱教会比较困难。总是即个我来过是过，我来过真好。
讲伫福音书了唱哈利路亚是算一种仪式，安怎是算因的仪式嘛？无这是所有教会拢办，伫新教的教会，咱伫新教的，嘛伫圣公会、卫理公会，啊是咱基督教会拢有读圣经，吼，读迄个诗篇，啊甲福音书了，不是咧唱哈利路亚，这是不是的？吼，是咱家己靠无咧唱安尼。伫顶树的顶头，比如讲伫圣经还是诗篇了唱哈利路亚，啊，迄个标题爱写啥？写回应诗，还是写什么话？有写回应诗安尼啦，写回应诗。回应。福音啊，下骹有写无？你讲福音后壁就哈利路亚，吼，毋免拄拄啊，所以嘛袂使讲，来，嘛福音诗就来，咱来吟圣诗第几首，咱就拢是啊。你就是讲，在准备好势，像讲普通咧读圣经的时阵，读圣经以前嘛有唱一句，啊读圣经了嘛搁唱一句，啊，迄拢都自然自在先讲好势，你就先讲咱读这段圣经了后，起一个音随唱哈利路亚。安尼能够唱，哦，迄拢都爱练习，啊，若无，搁点仔唱的意思就无样。所以头先讲到就讲唱迄个叫怂妹嘛，啊，你讲有拄过就是。有安怎？怂妹，你讲有拄过怂妹是安尼唱的，是安那？对啊，所以我唔知我嘛感觉讲，若是怂妹名啦，用它识读。比较困难啦。比较有趣。哦，你若有唱着，我做一张我做一个合唱曲，是献予我的老爸。我后壁是唱哈利路亚，因为我的老爸过身的时阵，我袂当转来，因为我迄个时阵我有国籍，我后面档仔内面吼，啊伊无我延长我的护照嘛，所以我袂当转来，所以我能写一条歌，写一条歌的时阵，就是我后壁写哈利路亚。它是用什么心情？啊，唱哈利路亚。啊，就是讲，哈利路亚上帝赏赐伊生命，新的活命。因为我有写，我迄条歌我写讲，敬虔父亲伫基督内面所定的新的活命，对不对？咱死迄个时阵，就是咱的永远活的开始嘛，伊的新的开始。所以我是用庆祝。我袂当参加，毋过我用我的音乐，啊，我迄条歌就是用我老爸教我的歌，一条是伊教我的歌，一条是伊做的歌，互我搁加添新的歌词，啊，内面的主歌，伊已经得到新的活命，所以哈利路亚。你若要爱，你突破。几乎50。后，这首诗。是我家己咧做的，就咱上romantic的，我毋捌做遐尼romantic的歌啦。是我算讲少年我的老爸，所以做 romantic 的，就讲我是。啊？你开始变能吧？但是拿土比较便宜哈。你哪边？你哪边来那个？老师刚好正有苏老师。没事啊，我们不会弹，我们只能听而已。OK， 不去。好，34。老师乖。来，我看待。我对我这些我下线，这里是几家？迄个关的，35下片，35，这咱的主语里面话，咱拢注意点吼。迄个本来的话就是Господи помилуй，迄就是迄个讲迄个Russian 的话吼 ，Господи помилуй。其实就是普世教练吼一摆唱。即个苏联的即个起源就对这条开始的，咱的信息啊，多少？380。是。OK， 对，34对，380 OK， 对，因为这本来迄个调性管理，所以我们
OK，334。哦，遐有写，迄个讲苏联的话 ，Господи помилуй，迄个伊到上尾得出来。哦，来，这样，Ukraine 来的，手势即马是已经全世界所有的教拢咧唱，就是对1983年的普世教练开始教。我迄阵头一摆接触到即首，人若手丢啊，就塞落来袂定啦，就完全控制。就想着讲全世界，迄个时阵伫遐礼拜有100几个国家，300几个教派，斗阵咧游戏，迄款的感觉足感动的吼。即马唱较久啊，都袂像几摆款的感动。不过是，迄个感觉真好啦。所以普通时咱若咧唱，迄落咱特别大道的时阵，叫做大道甲人做祈祷，上好是大道。感谢祈祷无咧唱安尼会记感谢祈祷毋通唱主题的人我感谢祈祷要唱主我感谢你在大道甲人做祈祷的时阵，才唱主题的人我手特别好，就是伫咧大道的时阵，咱大道的时阵会当用较侪人一点一点共款的祈祷，了就随会这就是免搁伫遐算命嘛先讲好势。是英语，罗他们都是讲是拢会使所以这会当唱作做广泛的语言。当最后来讲，就是讲苏联东正教，对礼仪一个上大的影响，就是这个东正教内面的迄个礼仪的迄个讲秘籍秘籍 mysticism， 神秘啦看神秘性，伊的神秘性就是帮咱通过迄个音乐来体会到，迄个讲袂出，是无法度通说明的，迄个话的有限性，咱的话拢有限嘛。毋过，即个音乐会当帮咱了解，所以东正教的音乐上要紧的所在就是影响帮咱了解即个音乐的迄个神秘性。当然上大的缺点都好讲，因无去接纳其他的教派。毋过即马全世界拢接纳因的我是不敢讲其实，毋知因的迄落款其他改变我唔知影可能真困难。到上帝面前，再到上帝算了好啦。要其他改变，可能真困难，人的中间有一个困难性。因为天主教嘛是要改变，咱新教改变无较侪。OK， 嗰落去要讲非洲的，但是请你看地图，看非洲的地图。我已经有拜托为因将这个传互恁所以恁转去就去听，因为这就是我1986年伫津巴威这个时阵，迄个workshop的中间所录的。
本来毋是要出版嘛，啊，毋过就大家要求讲卖当年，所以才出版出来。所以内面的咧写的簿嘛，真简单，人拢足简单，啊，无拢写。因为我伫飞机顶飞机要转来的时阵，伫飞机顶写好，拢伫飞机顶来写。啊，所以时间咧从紧，从了，有所在无得无势。OK， 咱看这张地图。遮尔大的非洲，咱就知影讲人类的历史，即马所发现到的上复杂的啦，就人类吼，即马咱又搁一个新的啊，最近搁发现一个新的一个人的骨头，吼，边顶摆啊，迄个什么名我袂记，有一个尼安德塔人啊，尼安德塔，尼安德塔人。安尼哦，我袂记名啦吼，比较早，所以几若百万年以前吼，意思是讲人类的发源地可能就是遮，因非洲，啊内面你看遮尔侪国家，这是50几个国家，这50几个国家，较早拢受英国还是欧洲管，哦，实在足无理的，哦，因为内面足侪金。足侪泉州，足侪石油啥好的物件拢伫遐，啊，所以白人拢伫遮遐，所以足可怜就是遮个人在原住民是足大的一个艰苦，几若百年来，几千年来，拢过少。不过你若每一个民族你去研究的时候，每一个民族都有足健全的语言、足健全的社会结构，伊的世界观、伊的宇宙观，哦，虽讲因无所谓外面的迄款的文化、文明，总伊的文明是超过咱所会当了解啊。迄实在是，哦，咱若无去拢唔知影吼。啊，但是可惜就是讲因受英国完全久了后，啊，到1950年代才慢慢遮受抛放吼。对，1950年代了后就开始，啊，所有遮个西方的溃烂，教会拄缀政治的溃烂去到遐，所以政治的溃烂去到倒一位教会传到去到遐所在，所以所有的非洲的国家，甲咱台湾原住民共款，遐领导者拢基督徒，咱原住民较早的领导者嘛是拢基督徒，因为因内心接触到基督教，内心接触到迄落款基督教的好的迄个教育，所以因拢比别人较发展。啊，非洲嘛是安尼吼，你若看即马到现在为止嘛是足侪牧师、政治家，足侪拢是对牧师出身，还是受过神学教育的吼。啊，所以足侪教会还是社会现代化，拢甲教会足密切的关系吼。啊，可惜的所在就是讲，因的现代化变做西化，吼。啊，因本来有因的音乐。拢甲人无共款，每一族拢无共款的音乐，啊嘛无共款的和声，啊毋过做基督徒了后，因拢学西方的方法，啊，一项上感谢的所在就是一个叫做 Robert Kaufman， 讲伊的名小演员叫做 Robert Kaufman， 这个人吼，这个人伫1960年代初期。伊是美国的卫理公会的一个宣教师，伊去津巴威，伫遐了后，伊开始鼓舞遐个人，会使用家己的方法来做因的音乐来敬拜上帝。就是以前所有遮个非洲人因所唱的歌，拢总是西方的形式。啊，当然有经过改变，已经非洲化的改变。啊，不过这 Robert Kaufman 这个人，哦，伊开始去遐鼓励，对1960年代开始鼓励非洲的人开始作成电影的方法作品。啊，其中头一个要紧的就是叫 Patrick McGinley， 哦，你哦写伊名了，伊就是对这个人来学习。啊，我足欣赏的所在就是讲，这 Robert Kaufman 甲我同款。做共款的代志，读共款的学校，啊，甲共款老师读，
做同款代志，伊伫非洲，我伫亚洲，总是比较较早。伊1960年代就去啊，我是到1960年以后才开始对亚洲开始。伊第先去 Union 是人伊读作曲，伊的老师就是 Robert Goodman， 我的Joseph Goodman， 我嘛是去 Union 读册，我的老师嘛是 Joseph Goodman， 了的时阵伊去 UCLA 读民族音乐，伊的老师是迄落讲 Mandelwood， 我嘛是共款去顶学校，嘛对 Mandelwood 读册，伊毕业了，伊去非洲，我毕业了，就去迄落讲马尼拉，亚洲，阮两个咧行的路，甲做的代志，拢共款，是比较较早。总是我也捌拄着，我最近才听到伊讲伫是不是我咧努力想要甲伊联络安尼吼。我感觉讲即个人是了解，就是非洲教会音乐的发展是对伊开始。以前因敢若因非洲敢若用西方的方法，当然因西方的音乐嘛是已经开始咧改变吼。总是有一个重要的所在，就是非洲因咧唱歌是种平行和声，拢平平的吼。咱人看咱的信息内面。咱足侪非洲的音乐，拢用平行和声，因足侪拢是用三个和弦啦，尔，哆咪嗦，索西咧法拉多三个啦，尔，一半摆用咧法拉，一半摆啊，拢大部分拢敢若用这三个和弦，因为这是西方的影响，所以足侪教会，足侪无共款的民族，因咧唱的方法拢共款，总是因的无共款的所在，就是讲。因咧唱的中间，即个带的人会改变，即兴改变，即兴演唱，咧唱的人嘛是会使家己搁加添无共款的和声落去，足深情。所以因一条歌，袂讲一条歌两摆拢唱共款，逐摆愈唱愈变，愈唱愈变，愈唱愈变，如果大概的音共款，这就是非洲的音乐水的所在。虽讲伊的音乐敢若足简单，歌词嘛足简单，毋过。你著爱注意去听迄个独唱的人咧唱啥物嘢，因为独唱的人有添新的歌词落去，独唱的人有添新的音乐落去，是较厚的人，伊会搞共款的声，这是非洲的特色吼。咱可惜咱无法度通做甲上大的改变吼。搁一项就是讲，虽讲因主要用三个和弦吼，总是因的节奏。变化足大啊！伊是2甲3，英语讲 additive rhythm 是加添落去的，2甲3，因为5你袂当分做一半嘛。西方的音乐是用分的，会分甲好势好势，因是用加添的，2甲3，还是3甲2，还是4甲3，是有时变化足多，有时是伊足多拢是用12拍做一个单位。82拍，86拍，82拍，你想你讲？6拍。你讲68拍，你讲12拍啦，伊足侪拢是12拍，安尼。所以你咧算的是算4，其实毋是4，其实是12拍。所以要唱这个非洲的音乐的时阵，你就要知影讲，迄个非洲音乐的足大的特色呀。和声以外，就是节奏上要紧，迄个节奏的变化。所以我有印互恁有印一张迄个非洲的节奏遐，咱嘛特别是读音乐的人，你就爱学听啦；无读音乐的人，你若无要紧，就是爱知影迄个无共款的方法吼。唱了这条的时阵，这条歌若出来，就迄个教阮唱迄个人的迄查某囡仔面就走出来。录音内面有，你若看迄个日本。这内面吼，一共有从6单开始，6单比较从放在那个分享地方，这个教学资源共同采开发出来。OK， 所以你哪一档去看？这内面有。雷阿摩雷摩嘎，雷阿摩雷摩嘎，雷阿摩雷摩嘎，摩利摩嘎。雷阿摩雷摩嘎安那样，雷阿摩雷摩嘎安那样，我感谢你。雷阿摩雷
自然开始会到火声啦，这是顶摆伫万民所在那边有啦，这个面该是民我袂记讲我有看过这个，我看过这个。伊个万民所在那边有啦，这个啊，所以贝斯。莫雷莫拉，莫雷莫拉，莫雷莫拉，莫迪莫瓦罗那。天哪！莫雷莫拉，莫雷莫拉，你个莫雷莫拉。那样，叫迄个型那样，所以主要嘛是三个和弦啦，主要是三个和弦。啊，所以在唱的时阵。开始变啦，啊，歌词嘛会开始变，啊，节奏嘛开始变，所以愈唱愈复杂，愈唱愈复杂。你若对迄个录音就咱听得出来吼。啊，这条歌就是这个版波斯湾啦，波斯湾，你看迄个地图，波斯湾啦，伊遐遐，伊迄个咱南非洲的顶头遐，津巴布韦的卡，哦，波斯湾啦，波斯湾。好，时间到了。OK， 好，OK， 今仔日转去，请你注意看，我互你遐个伴奏，你看规首的部分。会晓音乐的人，你看好就知影；啊，若袂晓音乐的人，你看唔知影，袂要紧，都是。然后读音乐的人会再甲你说明。啊，搁落去后礼拜咱来的时阵，我会甲你教几个
较简单的一个节奏的拍法，哦，啊，迄节奏哪会当拍？迄非洲的音乐哪有够拍去，唱就我拍，哦，啊，上尾有一首就讲真巴的迄个歌，哦，耶稣打我烦恼，啊，所以我来做一首，我问你讲我最后简单，都是真好听，OK， 啊，好，你出来6钱哈，啊，若无我拢拿去了去啊。